今天的空姐，我叫根根baby，先跟大家介绍一下今天登机的新朋友有哪些好吗？有我们好久不见的明姐，太早了，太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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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啦！真的是我们生气的始祖哎，最早生气的，生气的，他包括他，包括他离职后就好久没来，对不对？你知道他为什么今天会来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他看到 Teddy 的薪资表之后，他就庆祝，他再也不演戏了。他说从今以后他要庆祝三国志。对，以及好久不见的小宋哥，你好，大家好。接下来要欢迎到的是，我又有从来没有出现的，我又有尊贵级嘉宾廖彦杰。 他都有回家吗？我问一个，你讲。他都第一个收工吗？哦，对啊。半夜三点才回家。我要在这边请求各位三国的，你知道好兄弟好姐妹们，不要出卖。今天就一个要求，我要就是怎么样都不要让他回家。那我先走了，拜托你们。为什么？不要去，不要去，不要去。我们啊，还有。 我们要进行的是环游世界挑战赛。什么是环游世界呢？就是今天所有的关卡呢，都会跟世界各地的国家的风俗民情啊有关系。我们今天会带领大家去玩各国的不同的游戏。好了，所以今天这么复杂的关系呢，我们的道具卡就非常重要了。麻烦进入道具卡争夺战。 犯规贴跟犯规旗，哦，所以被子手机贴而已。这一关要进行的任务就是，噔噔，滑行大赛，坐在滑板上用手滑行前进，最快把气球捏破的人即可获得神之卡。好的，各位切记。 只要路途中你的脚落地，你就丧失资格了。叮咚，叮大家脚，有人落地就。所有人只要有人脚落地就丧失资格了。眼睛，准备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别碰我！抓要抓清楚哦。神之卡争夺赛，预备。影响别人了。 恭喜明姐可以获得神之卡，但是神之卡是什么卡呢？上车告诉你。耶，明姐的special，我好久没见，先回路哎，休两这么久回来就给我搞这一套，难怪体力那么好，故意都在健身呐，故意回来啦，都在健身，为什么？怎么到现在健身？哎，不是你传染的，OK，不要生气，卖给我，哎呦，太早了，太早了。 有没有交叉？你的十几万人都领现金来买卡，你以为是逛大卖场？
什么都可以买。对啊，因为买菜买到手上手上。这位小姐穿了漂亮买菜，还来到了是吧？我已输了，我输了。我看第一关。我们那一单出来可以沿用，现在跟他好熟了，我就可以帮他一起。还来啦！我就管他，在我老婆面前一直摸我。还来啦！我摸他了，来了。我还在哪？我啊，开心了！我看到了，这个最后一个哎，花花比我还后面，一定是被 round one 被人家撕掉。我把他找出来了。哎呦！你在干嘛？你看到了？我不会看到的。白色蕾丝对不对？不是，我只看到了。剪掉啦！你看到吗？他怎么看到你？风雪，乱乱开。怎么是他颜色我劫财？好，再录啊！哈哈哈哈哈！不行啊！要录了，给他钱，卖了，卖了，都卖了！花花，我必须跟你讲一件事情。怎么说？你屁股真漂亮。真漂亮啊！不用不用，卖台机头，我想说，哎呀，想说这样我会开心的，真的很漂亮，而且皮肤很白哎。现在呢，我们要颁发神之卡给刚刚获胜的明杰。哎呀，你来拿卡！神之卡为什么说是有史以来我觉得最值得的呢？因为它总共有三个功用。哦，请看，三合一就是。你可以获得再来一次机会，免罪免受到惩罚的机会，以及国王任意支配棒次的机会。没有啊！哎，这个对 special 是什么意思？你知道吗？你耻辱！不是不是，可以三次卖，可以卖三次。天哪！真的，真的可以卖三次吗？对呀，可以卖三次。Teddy 就是这样致富的啊！对啊 ，Teddy 最高纪录一天在这边赚20,000多块。对 ，Teddy 你赚房子了。而且很明显，现在排行两个坐在一起是为什么？对，两个最有钱的坐在这里。各位，今天呢，我们第一站要前往的是美国。我们要去的是美国牛仔驿站，在美国乔治亚州的柏林小镇，每年都会举办一个运动会，叫红脖子运动会。这脖子它里面有个项目叫做丢马蹄铁。现在打断你，是不是就忘记了？不会啊，在美国，对不对？乔治亚东都。花花什么颜色？花花什么颜色？白色。没错。每年都会举办一个红脖子运动会，它其实它在各个项目叫丢马蹄铁。哦，你每次长什么样，你知道吗？跟马蹄条一样，就是一个丢倒过来那样，有没有？马蹄铁就 NBA 马刺队那个 logo 啦。哎，对对对，他那边就是丢到指定的杆子上面，然后那边就可以过关获胜。哦，大哥，错，我们要找一个像马蹄条、像马蹄铁的东西，像马蹄铁的人啊，马桶盖。等等，丢马桶大赛，每人三次丢马桶坐垫，率先套中马桶吸盘的人即可收工，其余成员需接受通通乐惩罚。好厉害！天哪，通乐吸你脸啊！好可怕，一定没那么简单。他们在上面弄颜料，然后颜料蓝色。哦，我猜对给1000，猜对给1000，猜错。猜给我们1000，你们会下来？你以为我是笨蛋？这一关到底还有什么卡呢？都是给人家赚走，又不是。没有，这边还有卡，重要的在这里。我把什么卡？第一张现金1000块钱，拿掉，胃口都养大了啦。年纪大了，1800块，1800，10000块，放过来。接下来各位，两张卡。不能讲话，没有，不是过站，正面卡是超正面的，会发一个口罩给你，你这一关到三关都不准讲话。哎，那蛮好的啊。对啊。先照个，适合他，他超瞎。对，不是我，哎，有。不要忘记，我们是剪彩，又剪什么不气？好的，下一张。关主卡耶！下一张关主卡就是抽到要跟我换身份，不用解释，要，要解要换身份，看多都好。各位，加薪卡，出现了，我老婆跟各位解释，没有加薪。
薪啊？加薪，然后又回去了。他又走回去又拿加薪，加薪卡的人过分了。所以你看这一集才换你。抽到加薪卡的人呢，从现在开始永久加薪10%，砸在我们节目。我抽到直接送你。不行！哎，你送他，他以后也不用来了。好聪明啊！你这一张加薪卡，怎么老在组长收主意呢？好了，各位，下一张，等等，裁员呐，裁员卡，裁员就离开啊，先走，回家太好了吧？裁员卡，就是可以认为任意在你觉得你前面棒次不爽，全部把它裁掉。前面都不准玩，你把它裁掉。那如果十二号抽到嘞，就你一个人玩啊。那前面的都不准玩，仇恨值每次太深了吧？哇，这老板打太爽了吧？我以为是笑，我以为是要消解主持人的形象，吓死我了，都已经不好了，还是各位，如果你们在抱怨，就变这样。太过格了！你看你们的嘴脸，你看，南京竟然拍他们的嘴脸。你听我讲，他们现在也在观察，就跟嘉欣一样是永久的嘛。那这个裁员呢，他们也在观察效果如何。如果效果好的话，他就永久裁员。这裁员广进这样的很好啊。来，各位，最后一张卡，新卡来了，等等，放风卡。哇！所以这个李毅每天都有啊。常放风啊，放。凡是抽到放风卡的人。我们会放风你3小时的时间，你可以任意跟制作单位说你现在想干嘛，变相的过站卡，但是可以让你享受过站的时间。那我们消费的起码没有了，我们全额输入，2000，而且消费单位出钱，这边是一夜交息，3个小时可以去按摩，到吃个樱桃鸭，请抽球，新同学，看你可不可以抽到 Lucky Ball， 中。哎呦，死了！垃圾波，好好，神仙眼睛，所以你应该抽6号，一照着排下去。Lucky ball， 哇，2号，名字是这样的，名字这样 ，Lucky， 1号也不错，哎呦，这招有用，这个咒语啊，这个 Lucky， 女的这样，哎 ，Lucky ball。Lucky Seven， 后面有机会哦。哎呦，花花，正反的脸，花花，而且露内裤，哎，花花内裤不一样，他没有抽过，还是第一次的。祝福你，祝福你，有内裤来了。啊！Lucky， 哇！不会是明杰吧？不会是明杰吧？赶快把他挂了。Do say Lucky。啊！哇，那明杰了！你不要讲 one two three 啦， one two three， one two three， 该不会又是明杰吧？明杰，不要吧？哎，会不会今天根本就没有 lucky ball？ 哦，真的假的？你们没有放 lucky ball？ 我没有看到，有啊！哎，两个就你们两个了，三抽，一人就会拿一抽，不要给我看的，都你自己拿一个，已经没有 lucky。你是12号，你抽裁员卡，你抽那个裁员，全部裁光哎，裁员。好了，各位，好，7张卡，关注，7张卡，关注，第三张，所以你确定？关注，关注，关注。可不可以大得放风？不要换，当初赵哥就是说啊，这张不好，一换的话，那关系也死卡。来喽，1、2、3，关注啦！刺激观众赛限时1分钟，率先将西瓜吃完的人即可收工。哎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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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而且花花很坚持，他一定要这个道理，对。
第三张，第三张，第三张，确定，确定，关注，关注，听我的话，很好，关注的话最好了，这里呢，这个要换的，都不一大的放不要换，当初赵哥就是说啊，这张不好，一换的话他关机，来喽，一、二、三，关注啦，哎，不好啊，不好啊，还是关注，你可以躲过惩罚。 停车超好，哎，那你现在就放你相机都自己走路啊，现在就下去了，哎，接下去，接下去就放生，放风啊，这个荒郊野外，车接送，这很惨哎，下车，下车，下车，请家人帮忙洗车，出去玩，哎呦，真的，车带出去了，哈，哎，太开心了，一早第一关我抽到放风卡，这三个小时我要好好的酝酿一下，我现在想想。 希望我不要醒来，我太幸福了吧！我刚刚在想说，到底是要去吃樱桃鸭，还是要来按摩，还是去洗个头？最后我选择按摩，因为要给他好好的放松一下，才可以努力的继续再拼一场。哦，这天，我今天好完美，完美的一天，太幸福，好好的享受一下。 好的，各位，这边呢，在开始关卡的时候，有一个特别计划要告诉大家，哎，就是因为我们又拿下收视第一啦！现在我们的正式要把奖金给大家，奖金，所以才是的，那立刻把被踢开去，他倒霉要抽到放风，他去那个放风，他怎么办？是味道我们木头掉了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可以上号。我跟你讲，我们呢直接。 在楼上撒现金球，哇！星星，奖金争夺赛，各位，这两个在干嘛啦？不是你太高，你不要拿了。奖金争夺赛，预备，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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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有几张？哎，有一张。哎，拿出来，拿出来，200、300、400、500，这边500，刮掉来，刮掉，刮掉来，刮掉，夸张，5位500，你还有一千，拿出来啦，来一个大的，哎，大的呀，全部捐出来，我们大家数值举重的拿走，至少5000比较感觉嘛，要不要？可以啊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，来啊，拿1300，我不输了，我要拿上1500，我要生命跳跃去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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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们自己玩，你们自己玩，我自己玩。玩不动，不要捏。我玩不起，我玩不起，玩不起，我玩不起，玩不起。快捐出来，快捐100了，我们买了，我们来玩啊！哎，来玩啊，张立东，300，有300，300有参赛，有人有200的都参赛了。好，出来啊！来，组织，来，有没有？抽到 Lucky Ball， Lucky Ball 拿走。好，可以啊，各位，哎，全部拿，然后抽完，然后不能看，对，不能看，不能看，一个拿一颗，不能看，不能看，都不要看，都不要看。来，抽 Lucky Ball， 都卖狂，手要捂住，手要捂住，手要捂住，都卖狂，都卖狂，都卖，不能偷看，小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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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收起。好，抓1、2、3，看 Lucky Ball。就是你们好 lucky 哦！别猜哦，别色，别猜，别色！人生的 lucky 奖，快上啊！现在我们说一下关卡了，现在进入关卡了，关卡了。三次机会，只要有一次套中就过关了。好，少伟哥第一次机会，预备，白老鼠。我要干单呐！所以第一个就过，可怜哦，差一点，好厉害，但是没过，真的很会玩游戏。第二回家了啦，踩线啦，没有啦，一次踩线。啊，玫瑰，玫瑰，玫瑰。
我们失败是直接进惩罚，这惩罚简单。来，请吐气。什么特殊什么？一、二、臭骚，臭骚，我来看他那瓶大便的臭。哎，不要碰到。不要碰它，那比大便还臭。一边烤一边烤，不行啊，这个太恶心了。那比大便臭，你用颜料一秒了啦。他那是塞鼻耶。对，那比大便还臭。干嘛的哦？我刚讲清完，马上叫我们假赛。那比大便还臭。奖金这么少，处罚这么严重。用过了是不是？那个是大便吗？不是，这可以吃哎。放屁的，你吃。哎，舔一下，你舔一下，你舔一下。我吃2000，马上给你点。吃我就不一样。2500要不要？我吃第二棒，请就位。被躲了，搞错了。啊！这样有机会。碰到第一个，再躲二三就会跑掉。有机会，有机会。风来了，风来了。哎，这样下次有机会。有机会，绝对有机会。来啊，来啊，来啊！呸！比大便还臭。第三棒就位，第四位，棒球员上，好有爱，玫瑰啦，哎，这边一定玫瑰，你要酷人啦，玫瑰，你一定会酷，我爱他，玫瑰啦，哪里玫瑰啦，你可怜，哪里可怜啦，哪里可怜啦，哇。超臭的，超臭！眼睛，吐气，吸气。哎，丧尸，丧尸！丧尸，丧尸！鲶鱼发功了，我第一次听到鲶鱼的叫声，原来是这样。这真的很难，好不好？好臭！高一点，高一点，高一点，高一点。啊，他的实力就这样了，好可怜呐！哎，你前辈也要给他用这个，我不敢啊，当然是老公用啊，老公来了，刘烨那个真的超臭，开玩笑，开玩笑，两次。你看 VC 啊，刚刚前面不是说他单身吗？哎呦，生气生气，哎呦，有在意哟，哎呦，吸，哎呦，没有，没有金钱诱惑，没有钱本来就是他的，夫妻共有财产制，超臭，那真的超臭。不要，现场只有我，每天跟大便相处。哎呦，对，有小孩的，是，那我你敢压你试试看，你找他，我不要因为这个游戏不支持。好，大哥不敢压你，我不敢，那不能压啦，碰到翻脸，那不能压，那真的不能压啦。我刚刚前面都没压了，真的啦。如果敢压的话，我让你不止当不了官职，我让你消失在公司。我以为是消失在人世，还好，还有很多次可以。对啦，大人游戏，要取一、二、吸一口。臭真的臭，真的压到啊！第五棒，请就位。好，要等起，要不然我跟你升职啊。啊！彩线，彩线，哪里有？有，几岁了？小夫子才大，没有肌肉。他肚子好，超臭的那个。过了，太轻，再大力一点，再大力一点就有了。你好。抛物现在下降，漂亮，还有经验。你不要偷弄，没有啊，抛物手不要丢，你不要，我拿着而已嘛。你偷到会翻脸哦，丢到水里哦。好，你不，我准备而已啊。大哥，那真的很有心啊。哦，要那灰，很臭，你放下去啦。又闻到，好恶哦。鸭板蛋还臭，超臭的。鸭板蛋还香的嘞。要吐了，我跟你吐，纳豆一定会吐，先吐，先吐气，对，他一定吐。鸭仔蛋吐，等一下啦，等一下，很臭啊，一口就好了，好
他要吐了！你劈他了，不要劈他！哇，公开来啊，超臭的，哎，你臭！哦，他没有良心呢。6号就位。各位，我已经连续3个礼拜提早走了。各位，我已经连续3个礼拜提早走了。闭嘴啊，赶快玩啊！热死了！各位。要搭配一首歌曲，乌龟好，乌龟大赛限时30秒，率先让乌龟爬到指挥者的心的手中。快点，我！快点！阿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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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吃的一样。各位，要搭配一首歌曲。我会好好过。连碰都没碰到，可以吗？然后张耀深呼吸，深呼吸，深呼吸啊！连碰都没碰到，张耀深呼吸。你超恶的，哎，不能先这样，哎，开始有晕眩了。最后一次机会。是啊，有人发用的吧？这个能吃，谁要吃？谁要吃啊？赖，好，等一下，真的很臭，好臭啊！来，我喜欢呢，他喜欢的，好憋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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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要憋气，要用力，他没憋多久，憋多久？憋越久，吸越大口，太臭了！你可以试一试。哦，还有味道。这一关有打过篮球的就会过了。过了啦，他知道拿法。他拿的方式是对的。对啊，他从跟抗风出来。抗风，这个一定有打过篮球的。哎呦。10、11、12，到这边接受。看一下你。1、2、7。下一位。哎，上次李毅是吐最惨的，都掉了。你们都设计这么会让人家吐的。嘴巴还有。校园打官，哎，我们刚才是不是开开心心的？抢钱大家还一片欢乐呢？那种味道真的是不是一个人可以承受的吗？要在新的台播了，然后还给我们再发5000块12人，然后对啊，而且我们已经红到海外去，海外都愿意买这个节目了。海外的粉丝在新城啊！你开才跟5000块12个人，而且他会开始会剪，我们很欢乐抢钱，后面突然不让。恭喜这一关送走了哈少爷同学。哎，是谁身上有文哥？对，谁身上有沾到那味道？怎么空气还弥漫着那个味道？不是你呀，所以就知道免税卡这时候突然觉得很重要，很重。没有人要卖，闻很重要。怎么样？
精神拔完了，你现在才卖。下一关搞不好也很可怕。对啊，觉得制作单位一般来讲都是前面放会比较硬一点。后面局会更严，这个节目不一定，不一定。我们不是通常可以解决的，我们节目就是不公平，然后修改规则。你先出个价，我讲六月前再听，你出个价。我听，我听。豆哥跟六月前再听。我跟你讲，我就只有3500，就这样子而已。免税跟再来一次卡卖给他，免税卡4000，太贵了啦。没有，不要了。小豆哥，第一张先卖2000，只有他会买啊，2000，你刚才先卖，2000。2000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买了不要，马上就要留着啊。要不要卖了？卖了2000啊，2000吗？这个方式也是来赚钱，你干嘛要这样子？所以你要你要先给六月拿。他们厉害，抢先夫妻又。special，我发现 special 真的越来越会做生意了。电商人，那你觉得很恐怖的是？他们现在旁边都会挂一个霹雳腰包换钱的。刚卖水果，摆地摊。好的，各位，第一笔交易完成之后，我要宣布我们现在要去的关卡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去的是西格玛花园城堡，那边有很多外国的建筑风景，很漂亮。那夏天呢是吃西瓜的季节，对不对？在西班牙就有举办吃西瓜大赛，所以这一关我就跟西瓜有非常大的关系。什么关卡呢？噔噔，吃西瓜大赛，限时1分钟，率先将西瓜吃完的人即可收工。其余成员需要接受戴绿帽惩罚。你看，你看，这不难。戴西瓜，西瓜皮嘛。各位，抽球啊！抽完了，抽完了，抽完了，太早回去了啦。你可以给人家建议号码。Lucky。豆哥的号码是6号，中间右。哎，那这样豆哥只有关主是不好。Lucky ball， Lucky ball。好，6张集好在这边，你可以问鲶鱼的意见。鲶鱼神、勾魂神、鱼神、勾魂神，我觉得勾魂哦。自己第几张？4号。4号。我觉得好。那就4号，勾魂神说4号，那你要不要勾？你要不要信他的勾魂？我觉得我想要加薪，那你就不要选四号，那你就选6。可是我觉得靠自己的力量不能加薪。哈哈哈哈哈！你好了解，你好了解你自己。那你现在知道4号排除掉？勾。勾魂第4张，是啊，好你呢？3、4、4哦，屌啊！低的，屌啊！走，屌啊！屌啊！勾魂，停！先看第二张是什么？不要！塞进去，10塞进去，好塞！1、2、3，加薪的！2号中间的，1、2、3，
觉得最后一张。那你来翻啊！来，最后一张到底是什么？一二三，勾魂。有，那我再洗一次，你再猜看看。有啊，你说好我就好。好，好，来一张。三三，一小二三，勾魂。怎么可能？我看电影的啦，我歪龙啊，我看到邪门的。第几张了？第五张。哎呦！一、二、三 ，Go！ 你说的三是什么？一、二。又来！又是他！走！好多年了！再来第一张。哇塞！太强了！压球，就是下一次不要让你赢，好可怕，太可怕了。我怕东哥会选我的号码，我只是第一而已。你是不是也讲得太准了？我抽不到那个，你要靠自己在穿关子卡认谁？对，说真的，我刚从到尾坐在那边看，对啊，站在那边看，他真的就是没有过力啊，真的没有。发威了，而且你被他拖回来好几次了，对，你三三次了，你三三次。小浩很聪明，他不知道被勾来，所以他先不是，他都盯着啊，他看他要监督整个录影过程，果然就被。他其实是坐另外一台车的，他就是坚持不坐，他要盯着他。我跟你说，你不要太常跟你弟弟见面，你弟的拳头打就很多。我弟在那，来明杰，来明杰。好吧，八号码一，太神了啦，怎么会？好邪门啊！我们身后这个美丽的西格玛城堡花园，哇！大家好，公主，是城堡都已经晒到脱皮了，你觉得我们要在这里要继续晒下去？我只能认回啊！时代的岁月累积，他忘了擦防晒，忘了擦防晒油，马上进行第一棒的关卡。第一棒，一分钟计时。哎呦，分开吃。哇，真的要吃酱汁，他酱汁过不了，他酱汁过不了，至少要撸的，要撸的，要撸的，你要用撸的啦，他真的很厚啊，哎，你们不要再打扰他的时间好不好？不了解，这个西瓜口感怎么样？你觉得这个西瓜口感怎么样？他现在不够用力了，不要，他现在纯粹在品享受，因为在撸爱玩客。小聪啦，你以前知道你以前申请，预备，一分钟，一分钟，他会冲，他会冲，来喽，你快嘛，哇！翻桌倒水，每人三次机会需翻倒桌子并让秋刀鱼进到指定范围，率先挑战成功的人即可收工。对，就拿他，你为什么花那么多钱买了那个脆炒冰箱啊？哎呦，好死了！预备，一分钟，一分钟，他会冲，他会冲，来喽，你快嘛！哇，要吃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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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等一下把嘴巴吃掉，还有一点，哇啦，这掉下来的屑屑，要吃吹蕊，才十秒，哇啦，够过十一秒。要吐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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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吐了
飞的啦。好，我要少我会过啦，过。一分钟预备，还有拼的啦，还有拼的，还有拼的。
会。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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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这时间也过去了，刚刚去按摩了，米可白回来啦！哎、欸，他真的去按摩，好爽哦！这样子的人好亲民哦，没关系，你坐旁边啦，你坐张立东旁边啦，不要不要不要，要过来啦！你刚才那个马桶盖还在吗？给他闻一下，在不在？这里面有臭高的味道。好了，各位，我们现在要前往下一个地方啦。我们要前往的是安龙溪烟风景区、那边呢、你们知道《伊索寓言》里面有龟兔赛跑的故事吗？对，在泰国呢，一个宠物展当中，它是曾经真实的举办了龟兔赛跑的这个故事。是啊，对，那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就要跟龟兔赛跑的故事有关了。什么关卡呢？等等，乌龟大赛，限时30秒，率先让乌龟跑到指定位置的人即可收工。其余成员均接受养生龟苓膏惩罚。还要指定位置？对啊，不是真的龟，跑过线就好了吧？这个就跟章鱼有异曲同工之妙。就因为章鱼受死状，你知道就变。我跟你们解释一下，乌龟它其实走起来是快的，但为什么会觉得慢？是因为它懒得动。那我们想办法让它动。我怎么让它动呢？那我们不能万一碰触它吧？不能碰到它。而且遇到他们这种变态的程度，一定不是乌龟，是象龟。好，各位请抽球。前面抽球没有了，
我没有，我没有。因为我们在蛮前面的档那个放。我聪明，我本来那么多次我知道。Lucky ball 啦，后抽真的机会比较大。有机会耶。这时候抽是最对的，我跟你讲。那是你。骗财骗色，骗财骗色，夫妻档，西瓜档 ，Lucky Ball， 又抽到，你抽关主了你，哎，你那个钱也是你抽的，是你，关主意，我不想他有，鲤鱼，你有在乱，鲤鱼，鲤鱼讲的好，六张，你今天要讲吗？那不然我讲吗？你讲，你讲，六张第几张？你觉得？你不一定要选哦，我觉得二号，四个二号，二号，好，那给我老婆一个机会，你觉得几号？够吗？这边有好，卡卡莫水，卡莫水，卡莫水，真的要。但我觉得鲶鱼哥已经连七了，我们想办法给他烫个连发。没有，他就故意，我跟你讲，制作单位故意用一个绿帽给他们绿云断掉，然后他运气开始变差了，对啊。对，那我刚说到十一号了，没六。那你要二号吗？六号，好，等一下，那我们先看二号。二号，先看二号。二号，鲶鱼抽的是哦，勾魂。听我的，好恐怖哦！反主意，反主意，反主意，反主意！相信，耶耶！哎，他今天好 lucky 哦，又抽到钱，又加薪，钱财不误了，这有点骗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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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骗色，骗财，骗色。花花的内裤买二十件送，哎，你们怎么不听他的说二号啊？哇，好可惜，对他来讲加薪比较好啊，加薪比较好啦。我也要加薪，就烂，好神奇啊！哎，你到底有什么感应？我厉害！哎，为什么是这样？八字耶，八字啊！我的天哪！等一下，我想要用国王卡。对啊，为什么？他想要使用国王卡重新分配棒次吗？好，分配棒次那还好，原本是几号？不一定呢，他想要往前跑，你来发啦，你来发，你来发，好怀疑啊！但我觉得掉进去了，因为这个球没有用，球没有用。对，林杰二号，你想到二号对不对？所以你二号给你，那一号你觉得给谁？啊，给我了，给我了，给我了。那我是一号，给我了，谢谢明杰了啦，谢谢。一号就给你。哎呦！你不要给他了，他忘记了，三号有鞋啦，你不要给他了。许明杰，许明杰，明杰，明杰，许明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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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知道你很多事情。明杰，我要五号，五号，明杰五号，谢谢，谢谢。哦，六号，六号，八号，六号，七号，七号，随便啦，随便啦，上五号，上五号，哇，要摘笔哦。十，这少一个最后是不是？没有，他给我七了。你知道谁？你知道谁？随便了，后面都一样。可以，不用这么随便的。没关系啦，机会是给准备好的。没关系啦。对啊，麻烦归功上我身。我都有了。我觉得这一关需要慢慢的关。归功啊，我请归功让我过关。好，各位，欢迎来到乌龟大赛的现场。这边限时一分钟之内，你不要触碰到桌子，也不要触碰到乌龟本人。让他一分钟之内从起点到终点的人，那我们是不能讲话，七个过关，不能出声，都可以出声音，声音可以，动作也可以，但是不可以碰桌子，不可以碰乌龟。现在鲶鱼哥请选乌龟，第一次挑战，有种不要选一号跟二号，我选一号了。你有种不要选三号跟四号，阿爹。阿爹，我帮你取名叫阿爹，你卖你还跟我谈的？预备，不知道，不追啦，哎，走啦，不能拍，走啦，阿爹，阿爹，你这个我要，走啦走啦，阿爹，走阿爹，走阿爹，叫错名字了啦，他不叫阿爹啊，与龟的对决，他就是要一直看小龟，他想给你养啦。我要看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我白色，我白色，放左回去。小心，小心，不好。
凹了，没出息。你干嘛啦？乌龟，我乌龟啊！第一棒失败，林杰第二棒请求位。好爽哦！选鱼真的不能养乌龟吼。他选二号，林杰一定选二号的，怎么也不会选一号。预备，一分钟计时，一分。然后拔钩回来。阿迪，阿迪。你不要，他现在在看我们，我们不要跟他沟通。他现在产卵呢。对，这里很危险哦，不要过来，这里好可怕哦，这里好危险哦。那边有很多肚子。哦，他躲起来，躲起来，害怕。恭喜，林姐过关。这关我们再送一位。好，那因为二号已经是过关乌龟，就过关龟，他是过关龟，我们不选。第三号请各位，上哪？我哨音之后才可以放下去哦。认真跑哦。来，预备，一分钟计时，一分。快！快！阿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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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立冬来，立冬。冰冻了，来崩溃，哎，进去哎，哎，这就冰冻了，厉害哦，出发，再叫大声一点，出发，出发，出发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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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逃跑回走，你给你人了，出发出发 ，Go Go， 跑几码，跑几码，跑几码，跑跑跑跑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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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他想看人，跑，他想看综艺三国志。你不要一直看六月啦！你看我，看我时间到了，看我，差一点呢，时间到了，失败，四号请就位，哎，三号有病哦，预备，计时一分钟，预备，来来来，你不会选龟，是爱国耐滚，爱国耐滚，所以快把揪，快把揪啊，这个林小花，你要，去去去去去去去。各位，请欣赏我们美味的龟苓膏。欣赏，用看了就好了。耶，谢谢。好，欣赏完之后呢，你们就品尝看它的味道。这有加东西吧？太夸张，太苦了啦！来个蜂蜜或黑糖啊。有加黄连。哇哇哇哇！太苦了吧！太苦了啦！来个蜂蜜或黑糖啊！有加黄连，好苦哦！哇，好苦啊！太苦了吧！太苦了啦！好，月姐吃完了。学小哈。本来想说，如果说大家如果真的都吃不完，我就定一个标准。可是月姐全部吃完了，那我们大家都要全部吃完。给搞！还要重来了。代表说这是吃得完的嘛？那你还是要吃。钟哥也吃完了，你看看。更脏。第一天录影啊。我想说，吃这苦中苦中的人生。老虎。还完整，吃完我们的黄连龟苓膏之后，请所有人继续回到游览车。瞬间送两个人走。现在我们即将前往的是真的吗？日式主题园区。哦，是哦。对，其实它跟日本有关系啊。日本要讲什么典故呢？在日本岩手县的时候，为了要帮我们的民众宣泄他们一般上班的压力，所以举办了一个比赛，叫做翻桌大赛。翻桌，就让他们翻桌啊，冰倒了对吧？冰倒，让我们宣泄他们的压力。这一关就要让大家好好的翻桌一下，好吗？这一关要进行的任务就是翻桌大赛，每人三次机会，需翻倒桌子并让秋刀鱼进到指定范围，率先挑战成功的人即可收工，其余成员需接受里级鱼罐。哦，用鱼罐爆啦！那个真的是洗不掉的，黄金鲱鱼罐头，要保存三年，一千块买的，对不对？鲱鱼罐头，从俄罗斯买的，北欧买的，一千块，超棒，超棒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好讨厌，一千块啊，好强啊！
那个很臭，很臭。对啊，打开它会先往上喷，它会喷的。你们有病是不是？要么不臭，那一臭臭三年。哎呀，超臭的。各位大家没关系，这一关我们多了一张道具卡，对大家有帮助。这张卡就叫做会员卡。会员卡只要你抽到的人呢，就可以在我们刚刚的项目里面把距离拉近，打折，过关的小条件打折。就比方说，我们是计时一分钟的话，可能打折成三十秒；距离如果是这么长的话，可能缩短。我不然你们怎么买得到？在明杰走之前，我真的买得到。我感觉被我宰了这草哎！三千、四千，我帮你吃。好了，各位，五张卡，请抽球。我这抽球重要，先给后面抽。我们老屁股还是比较弱。One, two, three, lucky ball。哦，小胖子你好渣哦。所以他我们送两个人回家，最好是要吗？要酒，很酒哎，变脸鱼，他不喜欢吃同类啦。哎呦，注意哦，机会，机会，翻桌三次哦，来了来了，快六转了，抓五分啦，哇五啦，哇，这个我 lucky ball， 前面嘛，就是我们四个哎，刚两千，我们两个对呀，我们两个总要轮到个 lucky ball 吧，不会又是一亿，对呀，最 lucky ball。好扯哦！夸张哎！你们夫妻这可以不要一直来吗？而且完蛋了，各位，是夫妻，里面还有一堆的现金块。我是你兄弟，你叫我不要来。我想要抽到 lucky ball， 里面还有一张是现金一万块。你一来，我就没有了。你问他们，哎，连去一天抽两次，我没有去一天的嘛。这已经这去到六月前真的是夫妻旺夫。我今天抽到 keyboard 次数，但是虽然忘记老公的意思，到现在忘了，而且钱也是他抽了三次啊，抽三次 keyboard 啦。哎，小钟，我们下一次哦，我们两个抽球前先交往吧，假结婚，假结婚，假结婚，老公也没差了，两个都光棍嘛，要抽活，先交往再抽，先把你的彩虹旗拿出来挥，挥一下，对啊，啊，超 lucky 的，你好，还可以抽到一个六号，哇，你是。都先买五张的机会，一二三四五，里面还差一万块，要问高魂大神吗？你说什么我就听你的。你再试一试看看。高魂，把你的高魂，把你的怨念全部洗吧。但我跟你讲哦，那两个高魂，不管你高谁，他都会揍你，我不会骗你。你要小心哦。要有压力。就一张卡，一张，一张哦。他，我外星啊，他被搞，对，外星。对，我的灵感跟你一样。是高恒，我就也认了啦。你说几号？我说第五号。你说第几号？老婆说了，你老婆说了。但是，我觉得六月的会是钱，鲶鱼的会是高恒。看你要跟他们抽几号，我都没有灵感，要抽几号？那就听老婆的。反正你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那我们先看五号了，先看五号了。我要抽一张。五号是六月说的，还好，有哟，那个鱼有机会喽。说的第二张嘛，对不对？有可能是勾魂哦，勾魂哦，勾魂哦。一、二、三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什么勾魂啊？就关注你，不用被惩罚哎。等一下好。被惩罚哎，真的是哇，好爽的，哇，那么强啊！哎，你们每一期都要来吧？只有选到关，不用被，一定不用被惩罚。超 lucky 的，你以后要抽球之前先打电话问。哎，又加薪，又拿了三千五，然后又可以当官家，可以不用处罚。太旺回家了，太旺，可以拖快点吗？他脱不掉，去当。不行不行，然后你穿这样背心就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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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背心就好了。这个别打，他去那边当。关主任，这个关主任。好了。各位抱怨的抱怨完了，现在请发放号码一。哎，很羡慕这一次的官抱怨，对，开心的，爽啊！你头一次当官主这么开心，哦，超开心，哎呀。
我们在这个这么漂亮，对不对？快要睡着。绿武观光饭店这么漂亮，我们知道，我们知道，但是那惩罚真的太恶心。这里真的很舒服，我们大家先睡一下。这是我最好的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那我拿罐头给你们玩啊！对对对对对，今天我们这一关送给两个人走。游戏规则非常的简单，每个人有三次机会，就是你把桌上的那个鱼经过这样翻桌之后，它如果掉到这个呼啦圈，要整只在里面哦，哎，你就通过关。我有问题，什么意思啊？如果这一只鱼一整只掉到呼啦圈，我们直接让它吃两瓶罐头，OK的，很好，对。但是呢，制作单位就非常体恤各位啊，因为各位实在是太抱怨了，所以闯关之前你可以先抱怨一番，把你心中的不满讲出来，好，大声讲出来，只限于十秒钟，不然我怕你们讲不完要做两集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现在开始第一棒就位，第一棒是哪个啦？你当关主比三叔好多了，大哥，你有什么怨言想跟大家讲？听说这是你第一次不想要被换关主，嗨，我只想要跟大家说的是，哎呦。为什么你要在这一关抢了关主呢？好呀，好，搞了，那我们就第一次，第一次试飞，试水，试翻，试翻，哟，差一点，差一点，很好，差一点，尾巴快了。我以一个关主的角度来看，差一点，大家好好看一下大哥怎么玩。对啊，因为这一关上两个。十罐头吗你？十罐头吗你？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，过了过了，不要再大力，再大力，过最后一次机会，冰德啦，来冰德啦，一二三，博啦，来了，狂跳，冰德啦，冰德啦，冰德啦，经过这样翻桌之后，它如果掉到这个呼啦圈，要整只在里面哦，要整只在里面哦，要整只在里面哦。挑战失败，你们会吗？挑战失败啊！第二棒，预备，看冰豆了，你别过来啦！好，第一次，预备。好，太轻，要再用力一点。好，可以了。好，来，冰豆，别过来，你别。第二次，预备。比武一下哦，而且我看你在冰斗的时候，我不觉得你脖子好像有受伤，对，没事吧？有吗？那些受伤还得了？对啊，第三次，预备。啊，你怎样？叫冰斗，你把我讲啊，吃鱼啦，吃鱼啦。往后翻，他已经过两关了，你知道吗？大力，没大力啊！好，现在我们欢迎三国最笑的女人出来了，三高一位。再不出国，我就冰了。吓我一跳！可以冰三次，每次他们就故意来冰他这里。第二次机会，想清楚啊！每次都批评三国是女生没颜值，也不是有自己打怎样。在外面，所以你看他整个滚，今天又回来，再
没有，因为他跳过我哎，可以进去，我们交往，那是惩罚哎，那是惩罚。我问你，是交往比较恐怖，还是罐头？一罐头，真跟真，还是一罐头啊？他是不是一样？他是一样，一样，不是没有这么臭吧？等一下，那个灵感就没了。第三次预备。没有了啦！哎，我进去啊！哇，好恶心啊！阿妹，我用眼神看你们每个人的鱼。第三道挑战失败，第四道预备。哇，你是这个节目最有效果，你是大家的好朋友，那你有什么要抱怨？所以我这样翻是不是？哎，你立起来了，头发可以哦。你当我白痴啊？我们没有规定鱼怎么放哦，你可以放。待会鲶鱼就是整个躺在这上面。是搬得动的。第一次机会，预备。但是始终不可让我加薪，我是不行。不让加薪，加200了。好，哎呦，哎，还欠骂了，还敢呛？要不要？欠骂，这欠骂。200要不要啊？200要不要？那我个人想看一下，第三班跟韩国也对差，又对差，所以这一关过了，要不要？差了，哎，要不要？来，对差一下。差的话可以加薪多少？再200。没有差的话吃那个鱼啊，输了韩国也吃对了。对，我好像是让他吃那个鸭仔蛋，鸭仔蛋对，让他差一下，我就不敢差。好，那差，要差了，敢不敢？大伯吃，大伯吃一罐，大伯啊，你跟错主管了。这种我会先看下属的，不要。他愿意呀？那我愿意吗？他愿意。哦，张立栋，那他们知道我们也很团结，对不对？你帮我，你对啊，会，为什么？哎，过关了，我的队友们，然后《三国志》的挚友，对对，肯不肯帮我吃？不肯。团结，我们也团结，团结，团结，够了，没病的啦，太病了呀！第一次预备，三、二、一，病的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这节在外面，太明显了，太明显了，第一次就有在后面两句没过啊！有机会，有机会，越演越好，来。第二次机会，预备。一个慢差，扣关，你跟大宝，哎呦，敢杀不敢？你跟大宝呢？是两倍哦，我是两口。他太像，他好有气势，信誓旦旦。你会不会一下就过关？看你没有啦。好，第一次机会，预备。冰冻。等一下，理查，你敢不敢唱？臭高佳宇，你敢不敢？他来哦，等一下，我唱。你敢？他服务到。我不敢。好像，对他太像，他好有气势，信誓旦旦。你会不会一下就过关？看你没有啦。好，第一次机会，预备。冰的啦，太小力了啦。哎，这也是个策略啊，可能滚进去哦。好，第二次，冰的啦。太厉害了啦！还好你没有撞。你这样落地都还可以过，你刚刚是这样躲怀。来，第三次，预备。冰的啦。哇！挑战失败，换你了。
秀导演，吓到我了，你吓到我了，吓到你了，导演，秀导演，秀导演，秀导演，客家东腔，客家话秀导演其实是秀导演。哪里不一样？一样，秋秋得理，秋得理。那还要问你，我们要问大哥哥。秋得理，客家话，哪里啊？哪里啊？哪里啊？哎，小东哥，你有什么怨言要讲？身为一个来好几次，但是都没得到好处，都最后走了，有什么要话要讲？我只能说我的 CP 值超高。就这样，这里不是给狗咬，就待到最后。好，来拼一下到最后了。第一次机会，预备。秋导演，秋导演，下一种别走，别走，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九，差一点，差一点，再演夸大，夸大。刚才那个力道，刚才那个力道，刚才那个力道比较好。三次预备。准备啊！秋导演，别走了，来拜拜了。谢谢，挑战失败。我手在流汗了。秀导演，秀导演，但六月姐你没有压力。秀导演，没有压力啊。没有压力，没有压力，没有压力就过。你要免税卡，你不用过。你就用直的看看嘛。对。别走了。太烂了。没有啦，有没有？那就把你甩啦。就把它当成每次我们吵架吵到最后你吐吐大，这是 iPhone， 我最喜欢摔 iPhone。你不是前段时间讲的就要惹毛他？惹毛他？平常怎么？你上次惹毛他是因为什么？他为什么要摔 iPhone？ 上次惹毛他，你为什么花那么多钱买那么脆炒的冰箱啊？哎呦，吵死了！都没有用的。的事没跟他说，你快说。那你刺激他一下。对。哎，你什么时候在主持二分之一强啊？哇，好强啊！走心，走心，走心，走心啊！真的，被打了。那钱，对，真气，挑战失败。还没。那个你要抱怨嘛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应该已经回家了。鲶鱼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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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屁啊！冰冻啊！好没力呀！而且他差点打到自己的脚，那个桌子还打。你不能这样子啊！你要跪着。好，第二次预备。冰冻啊！哎呦！注意预备。要冰冻了，对不对？鲶鱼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。鲶鱼，来喽，冰的喽，来，三，跪了啦！哎呀，这不是太难，失败，他不会，好，他这不会过了，看这样子，什么叫不会过？会啪干，你看，小心，啪干，我刚刚会啪干，我跟你讲，鲶鱼都是最烂的棒球员，他是曾经是棒球员吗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不能乱。鲶鱼打过棒球？对呀，没有，闭嘴！鲶鱼，不爽，你不要再模仿罗志祥了。不爽，忘记他不爽，他认为他自己长得像罗志祥。没有啦，没有音乐你的音乐还真的，而且唱歌不闭嘴啊！除了立冬之外，其他人准备接受惩罚。我那西瓜磨到破皮啊！妈的，有人是小豆哥说，哎呦，拼命！看到这个画眉有吗？哎，不怕鬼跟小丑嘞！你有看到那小丑 ？Why so serious？ 真的破皮！小豆哥怎么没有？他一定会很拼的啦！那你要跟小豆哥拿那个羹汤摆护呢？哈哈哈哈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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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哈
好了，那个游戏王们准备要接受惩罚。没有人接受啊，这怎么接受？哎、欸，这个惩罚真的是我觉得史上最恐怖。欸、现在还喝小便斗，哎，好臭、喔，超臭，对，有点像。你们真的不行这样子，他还没打开来就已经有那个味道。六月姐这一关有要使用免罪卡吗？六月姐，你跟你老婆有见到几点关台角色？你现在是关节角色。哦。不要闻，真的很臭。你要用力用力，你给他闻一下，给他闻，给他闻，给他闻一下，真的要用。打开，给他闻一下，打开，闻一下。现在都闻都闻到了。你皮看我闻得了啦。我太喜欢那味道了，真的。那我卖我，卖我，那你那个给我们，卖我给我们啊，三千。完全可以啊！哎，你要卖你就卖了，因为真的好臭，我想把它结束这一关。我拿在我手上，你。这是鱼市场那种鱼晒好久的那种臭味。你摆在那个地方。Yes。我这边刚好好多口香糖。所以你要吃。乌拉哈加勒，乌拉哈加勒。哇，好臭！哇，你怎么会喜欢这个味道？你疯了！好臭！好臭！不用买，我不想喝那个汤汁，妈妈有没有筷子？哎，你的苍蝇啊！可以不要那个汤？糟啦，是苍蝇！真的不行！我要买免税卡吗？九千。哦，九千块。太哇！哎！你吃了，哇塞，我都给你吃好不好？要吃进去了，我吃完了，我吃完了。玛丽，不要一直吐啦！我讲九桃，我讲九桃啦。其实吃下来还 OK 啦，真的，要那么吃就好了。还叫皮软呢，会弹跳，弹牙。我没有开心哦，我替你们难过。可以哭啊。哎、欸，你要站出来帮他啦！你连这个时候你都想害我？干嘛害你？他一个是女生那么可怜。好啦好了，我吃啦。真的啦，他可以帮你一个鱼，是不是多难吃？我开玩笑的。要不要对我好？叫老公，先看看。自己吃乖，这年头真的吗？真的要自己吃，气气。这年头没有在靠老公的，没有。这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吃而已啊。不要啦，要跟自己过不去的。我吃一半，你吃一半。哦，一人一半，感情不会散。你这个照一半吗？那还有一半呢。用吞的，不要用咬的，用吞的。我刚用吞的，用咬的，手都不会抽。还有那鱼软的，用吞的，对，鱼软的。三个。他吃成这样了、欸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要分手。来，吞，用吞的。吞下去。好，是赵伟哥喽，是赵伟哥喽，赵伟哥。各位空身男人真高兴。快哦，连马都吃了。快！快！伟哥快啦，快啦，开关的啦。太阳下山了，快快！你做的还好吗？一点收工啊，等你啊。好，全员接受完惩罚之后，现在准备上游览车，要下一关过来。过关了！我要为大家介绍《综艺三国志》里面最真情真意的男人张立东。有没有？刚刚 man 不 man？ man。二话不说，那就快就到我嘴里。我有见过比你更勇猛的男人。真的吗？当然了，因为你只有我嘛。玛丽，这个是什么？爱心。都这样呗。主动的爱心。错，是行动。好了，那很多人刚刚看你那幕就对你心动了，动 OK， 好不好？三国是最 man 的男人，张立东，谢谢。耶、yeah ，我上车了。哎，臭死了！恭喜各位啊，享用完那个非常鲜美的鲱鱼大餐，今天要回到车上。等一下，哎、欸，我臭到太阳穴都在痛。真的，我要先手很臭，我要先把我刚刚买的3000块钱。耶、yeah ！哇，太棒了！你们真的是一个来劫财，一个来劫色。看，把我的关主位置抢走，还逼迫关主要花钱。
买一个免罪卡，什么东西嘛？你们夫妻档真是很猛，这夫妻档大到花2000买，花2000买免罪卡，然后3000拿走。那我们接下来就在刚刚上一关送走的立冬嘛，我们现在要前往的是去那个宜兰这边非常有名的一个地方，叫乌石港。哎呦，冲浪，乌石港，对。大家都知道，它除了是有冲浪之外呢，它也是在宜兰非常重要的一个港口。对，那港口有什么？有海鲜。对。所以呢，这个海鲜呢，当然只有他们不会对你们这么好，不会让你们再吃海鲜的，好不好？这一关呢，因为我们在海鲜捕回来的过程当中呢，要保存鱼肉都需要一些冰块。那你知道在韩国有一个比赛，就是为了要测试小朋友的毅力，要让他们站在冰块上面。所以这一关的任务就是谁这么变态？等等，冰块站立大赛，在指定时间内，七次脚站立在冰块上而不掉落，率先挑战成功的人即可收工。其余成员需接受海洋深层水的惩罚。是啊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。那你们关心这一关送走几个人？我们只关心制作人的心爽。送走了八个人，这一关就送走三个人。先后面抽，啊，直接抽了，后面来接抽。我们还是要规划啊，干嘛后面？没有拉一波啊。2.0提升，五号，好，后面的玩不到。一到三号有机会，一没有三号就。你会拿冰块机会吗？哦，七号，自由哎，五七都被抽走了，不要抽到了。一号，二号，送三个，对，要送三个，一二三都有机会，再有两个机会。六号。哇，那深层水很可怕，后顾之忧了。后顾之忧。一号 ，Ashley， 作弊啦！死都要那个。二号有人吗？二号有。八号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子？三号。那你就是四号啊。好衰哦！我这不知道还猜拳。哇，哎，三号有机会过吗？一五七会过，一五七会三。你没有机会，你不会过。一块我可以。月姐应该也不会过。那我们八号号码一。开心嘛，最后一关了嘛，30秒，那个太久了。对啊，最后一关我们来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脚会不会坏？这个关卡基本上是直接就是进惩罚。对啊，惩罚。好，那不要玩了，那全部进惩罚，不要玩，不要玩，好不好？要玩是不是？还是要玩一下，要玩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是什么？30秒。对，就是那个先脱掉，赤脚30秒不掉下来。没什么好。但是我可以在你旁边让你们扶。好。没问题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喽。30秒，冰的，等一下啊，太冰了，30秒够不够？帅不就这样？30秒大家讲，30秒，我从吹完哨子我一按，你就要站上去。他们有办法30秒，哇！哎，好，还不错啊，你们啊，三队到了，没了，可以下来了啦！没有，还刚下去而已，你一直要看时间，没有。我还好，哎，脚都丢起来了。你摔了，等一下我摔吧，要双脚吧，双脚，有没有讲双脚？你只要站着就可以了。双脚吧，不行啊，要双脚，不行啊，单脚也行啊。不行啊，金鸟，这样子一直在作弊，你在摔，你在作弊，哇，你变很快，你变很快，你看你们摄影师啦，对啊，很像机器啦，啊。恭喜黄少伟，41秒。哦，哎，30秒真的会过了啦，过了。第二棒准备。好，好稳啊。OK 啊，哎，你这样显得黄少伟不行。你是不是脚皮太厚？他觉得很舒服哎，他脚是长茧啊。不是哎，他有压迫到他的肌肉，他现在脚是麻，他刚才没有知觉。少伟，你好剧毒！对呀，少伟那个效果做太差了。真的，好过分！怎样？好过分！他那个效果做得好差。谁？谁？王少伟，你太幸运了吧？没有，他要去看医生。恭喜过关！哇塞！你这样烂了。我在想的。对啊，你怎么不听的嘛？那你这样玩，你后面是当做白痴是不是？这样显得我的效果不太会做啦。看看我的效果。对，三棒放哪里了？第三棒准备。我在你后面呢。我不行，我一定要过。好来。应该很舒服吧？
是什么效果？要再教我，不要看到米可白都不怕。这是什么张力？来，张力唱一下歌，来，一二三，来。今天我真的是很开心，我现在双脚真的很冰，我现在如果我再下去啊，我的两只脚就会麻痹。你有 freestyle 吗？我有跟 freestyle， 再来个 freestyle。不行，那几秒，你看一下时间呐，三秒而已。狗屁呀！我没有到嘞，还有时间，没有到，过了啦，还没啦，过关，好，过关过了，太容易了，我跟你讲，现在要改怎么样？用脸贴了贴上去，三十秒，来啦，来哟。不行，那几秒，你看这样时间呐，三秒而已。狗屁呀！还有时间，没有到，过了啦，还没啦，过了，过关，哦，过关过了，太容易了，哎，这样子太容易了。我跟你讲，要改怎么样？用脸贴了贴上去，三十秒，好，舌头先示范，你来，干嘛？舌头，就是有人说你用脸可以三十秒就让你过关，真的吗？这样子的机会，对不对？把自己脸弄了。拼了啦！拼了啦！拼了！你很关心我，好感动哦！我怕你下次不来了，一片香港脸。小龙哥，快点再问一次，要不要听？要不要来啦？来了，三十秒啊！把他头压着，把他不要把他头压着，够不要了，够起来了，够要了哦！别动起来啊！我不想起来就起来啊！这只是加码的啊！对啊，你贴我就按，你要全。对呀，这个脸会坏死啦，真的啦，怎么样？不是你还好，你也不是靠脸吃饭的，我先试一下，再试一下，再试一下。这顶多十秒。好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来。可以啊，可以可以。小钟哥上树挑战，来，预备。拼老命！哎，你们这节目真的是让人家拼老命的节目，好敬业的。不要笑我啊！好敬业啊！十秒了，十秒了。而且钟哥，你们那口水现在你怎么不由自主的流出来？是，快点，今年已经五秒了。三、二、一。好了，算要过关了。他其实二十九秒半就离开了。太帅了，对啊，他的侧脸都红了。没有知觉了，要你拿下拿下，没有知觉吗？真的没知觉呀，哎，真的没知觉，你看看看，这样。不是没知觉，小钟哥要上树，其他人有没有上树？三十秒，可以的，真的，你相信我，讲一分钟。不是鲶鱼，鲶鱼，你要用你的特征，你的嘴唇，然后亲上去三十秒，而且你含的地方是含这个角落。好啊，来啊，来啊，来啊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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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综艺三国志之嘴唇挑战赛，预备，起。好恶心哦！哎，嘴巴还在动，像你这什么画面啊？什么画面？好像那水族箱那个垃圾鱼哦。二十五，恭喜十五，时间过关了啦，麻掉了啦，都起来了，不是麻掉了，都起来了，都起来了，要起来起来啊，你自己不是都转了，好走了，好像梁朝伟，梁朝伟，梁朝伟。脚要脚，没有脚，没特色哎，脚没特色哎，不会黏住了，你脚的效果就动脚了。你先担心你能不能过关吧，你担心黏住，滑要滑哦，要滑，要小圈。哎呦，硬哎，要转，要动一下，动一下，哎呦，哎呦。三、二、八年一没用的舌头，恭喜马丽用他的舌头挑战成功。那我们就只有两个，就是六月跟那个哈秀莹要接受惩罚，我们进惩罚。哎呀！
我们的惩罚就是这个海洋深层水啦。但这个象拔棒，海洋深象拔棒不是让你吃的，这象拔棒是要拿来就是它，所以用它它喷的水去喷脸。对，这如果送我吃的话，这四只不少钱哦。这个不用，这个要怎么喷？来，我示范一下。往后压一下，就是你按它的屁股，哎，是不是？对，哎，真的，真的耶，好，真的哎，好，进惩罚。哎，我都是空包，我空包蛋呐、啊，我怎么往后？我不知道怎么往后，往后喷呐、啊。我咸的，哎，好难哦。咻咻，太难了，你干嘛去买了？你干嘛去吃啊？你要。非常谢谢各位，说完这礼拜的综艺《三国志》，下礼拜去《综艺三国志》。耶，拜拜！我的声音出来。好，下面我跟你。好折腾。好折腾，不来哦。Thank you.